你清楚你这种做法在别人看来那叫吃醋，你因为吃醋而暴不成章，而这一切的原因就是源于你喜欢上了公主。捕风捉影，一派胡言，休得诬陷本官。下次你再说这种无稽之谈，我绝不饶你。 走吧。受先帝所托，教导太子公主，绝不可逾矩。她是公主，而我只能是她的太傅。